大家好，我是乔姐，一个有着10年育儿经验，同时还从事中医推拿的宝妈。这10年来，我不乏会碰到各色各样的大病小病，以及一些日常护理问题，甚至看到很多宝宝因长期打针吃药，导致身体变差，从小就变成了一个药罐子，心痛不已。别的我不敢说，在应付孩子这方面，我很有自己一套方法，都是一些老祖宗留下的传统方法，不仅能有效的调理好宝宝小病，还能大大提高体质。我也非常乐意帮助大家，这些年我帮助了上千位宝宝了。就前2天看见邻居张妈妈家的小女儿一直咳嗽，吃了药也不见好，反反复复，看到小孩痛苦的样子，于是我便让张妈妈去买了点柠檬、冰糖、陈皮、川贝，炖10个小时，连续吃了2天后，孩子咳嗽就好了。今天我就将这个方子分享出来，孩子有咳嗽的可试试哈。柠檬、陈皮、川贝、母冰糖。第一步，柠檬用盐洗净，去核切成片，陈皮切成条，川贝磨粉。第二步，炖中洗净，记得把水擦干，放入冰糖、川贝粉、柠檬、陈皮。第3步，盖上盖慢炖10小时左右，好了，完成。过脾胃散发有点像柑橘的味道，稍放凉后倒入玻璃容器内，吃的时候温开水冲开，放冰箱可存放1个月。这个做好了，口感还是挺可以的，咳嗽喝几天就好了。像平常呢，我也非常喜欢跟身边的家长们一同讨论分享育儿经验，家长们都非常喜欢我，每次也会将一些好用的方子反馈给我，每次我都会用本子记下，现在都有近130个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